拇指人俱乐部。大家好，我是拇指人俱乐部的小苹果，我是拇指联盟的保罗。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拇指俱乐部。保罗，你今天怎么精神不太好？昨晚在朋友家玩，没睡好。是玩得太兴奋了吗？不是，是睡觉的时候太吵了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让我们赶紧去看看。睡觉打呼是睡得香还是睡得浅？唉，早啊，保罗。早。保罗，你昨天晚上聚会在朋友家没睡好吗？是呀，昨天跟我同屋的朋友睡觉打呼噜，我一个晚上都没怎么睡着。那可确实挺难受的。不过这说明你们昨天玩得太高兴了，太累了，你朋友才会打呼。好像是这样。我有的时候踢球太累了，朋友说我打瞌睡也会打呼。这说明你们睡得太香啦。睡觉打呼噜真的都是因为睡得香吗？难道不是吗？每种呼噜都不太一样。睡前做过运动或者太累，确实会在睡觉时打小呼噜。如果每周有5天以上都打呼噜，那就是生病了。什么？打呼噜也是生病了？所以打呼噜不是因为睡得香？是的，打呼噜其实代表睡得不太好。这太可怕了。你们知道呼噜声是怎么来的吗？那你们知道刮风时有些管道里会发出呼啸的声音吗？那个我知道，因为有些管道被堵了一半，通道窄了，就发出像口哨一样的声音。其实打呼也是一样的，就是我们呼吸的通道被堵住了，呼吸不通畅了。什么？人不能呼吸，不就没命了吗？有一种特别严重的打呼，就会让人在睡觉的时候呼吸暂停，非常凶险。那真是太可怕了。所以如果我们听到身边的人经常打呼，或者打呼很厉害，还是要劝他们去看病的。对，不管是因为肥胖还是因为其他原因，医生总能想到办法让呼吸变得通畅起来的。不过不管打呼有什么危险，我现在只想好好补个觉。哈哈哈哈，睡眠不足对身体也是有伤害的，足球健将。快去睡吧。打呼噜是一种病，没有想到吧？对于成年人来说，睡觉打呼噜，严重的时候甚至危及生命。但是对我们小朋友来说，睡觉打呼噜还会影响我们的发育、智力，甚至面容。所以，如果发现自己有睡觉打呼噜的习惯，一定要去看病哦。没想到打呼噜这么危险。是的，以前只知道打呼噜会影响睡觉，但是没想到它还是一种疾病。所以我们要关心家人朋友，如果打呼噜了，一定要去看病哦。是的，疾病并不可怕，用爱去关心身边的人，就能尽早发现问题，减少风险。今天的节目就要结束了，我是拇指人俱乐部的小苹果，我是拇指联盟的保罗，再见。再见。